可能就像以前中国的军舰出使到美国去，美国的华人看到的特别的高兴激动，为什么？他们觉得在背后有一个强大的一个和国防去支撑着他们，所以他们觉得自豪。所以我觉得异地换位思考的话，可能作为朝鲜的人民也会这么想。不，比较近，实质上是这个。那个要是发生了问题，对咱们中国也得有些影响，只能是这么样。